有请我们第一支 NYX， 真的很喜欢它，因为它真的很顺滑。这一支的质地我不太喜欢，但颜色就很好看。它不够哑光，也不镜面，这一支的质地就很柔软，手指随便晕染就开了。这支迪奥今天一起涂，我才发现它没有那么眉粉，偏粉嫩一点吧。快记一下它的色号。最后一支了，这一支我真的用了好久，这个快没有了，被我涂。如果有需要的话